挑出澳洲三大必吃美食，没吃过这些东西，别说你来过澳洲。首站，咱们来到一个传统百年老店，它卖的是什么呢？卖的是肉派，究竟有什么特别的？走，进去瞧瞧。天哪，好吃到怀疑人生，你又吃不到怎么办？说到澳洲派非常的有名，我们现在来到这家店呢是网络评选第一名，同时它也是个百年老店。除了肉派之外还有什么派呢？看看橱窗里面，哇，琳琅满目，还有水果派，有蔬菜派，它有甜有咸，加上它的尺寸呢有分个人的有家庭号，端看呢你个人的喜好以及你的需求来做选择。哇，上菜咯。好了，咱们好好的来尝一尝。有没有看到？这是食指，这叫食指大动。享用美食之前，就是难免会让人心痒痒的食指大动。那刚刚就点了一个，就是有牛肾的，咱们尝尝看。切开。那刚刚呢，这个我们的嘉一企划跟我们分享，他说当地人吃派有一个习惯，就是挤一坨番茄酱在这派的正中央。哇，你看看看看看看看。它的馅料非常的扎实哦，有没有看到？再切小一点，本人吃东西还是有点秀气啊。叉子一叉，送到嘴里头。嗯，哇，这味道还不错，非常好吃啊，非常好吃的。它就是为了牛的那个内脏的味道，可是其实味道还不错，我相信是源自于这牛肾，我觉得牛肉应该更好吃。那派皮呢，本身呢它是比较干一点的，但是由于呢它里面的馅料和成泥状，所以入口啊还算是挺滑顺的，口感不错，挺有层次感的。好吃到怀疑人生，天哪，好吃到怀疑人生，你又吃不到怎么办？你又吃不到怎么办？你又吃不到怎么办？再吃下一个，这是纯牛肉口味的，果然我比较喜欢牛肉，牛肉味。超好吃的。看我的表情就知道这派真的很厉害，待到澳洲肯定要好好的尝一尝。这是第二家科夫斯港的最新鲜的海鲜跟炸鱼，走。回到澳洲，肯定要来尝一尝它的炸鱼薯条。先尝尝什么味道？简单说说它的口感，一个字形容，哇哦，够简单了吧？因为呢，这里的食材肯定新鲜，它就位在渔港旁边。这鱼呢，一送回来，距离不到20公尺，它就送到餐厅里头，都是非常鲜美的海鲜，哇，挺好吃的。这一餐呢很特别，我们自己选择在我们住宿的这个民宿啊来料理。那料理这一顿呢，咱们选择了一种非常特殊的食材，就是袋鼠肉。说到袋鼠肉呢，通常在澳洲你才吃得到。那刚刚呢试炒了一盘，因为从来也没有去尝品尝过这样的东西。听说呢它的味道比较特别，挺重的，所以呢刚刚啊用了一些不一样的方式来料理它。OK， 我们尝尝看。袋鼠它的味道真的蛮特别的，嗯，
它没有像羊膻味这么的重，但是它有一种很特殊的味道，不错啊，对于自己炒的这盘还挺满意的。表情就知道这派真的很厉害，大家到最后肯定要好好的尝一尝。你要干啥？